哈娜的相册。8. 打嗝。这是一个温暖又晴朗的星期天下午，爸爸在家的时候，妈妈就工作。亲爱的，哈达打嗝了。我正忙着呢，你能帮他拿点水吗？水在哪里？在冰箱里吗？不，在桌子上，一定要热一下。哦，停下来了。太好了，哈达。还是给他点水吧，他可能渴了。知道了，让我们去喝点水吧。我爸爸经常帮助我妈妈，我想知道，是不是所有的爸爸都是那样的？Little Fox